与子吟等书。告吟是边一同，天地覆灭生必有死，自古圣贤谁能独眠，子夏有言，死生有念，富贵在天，世有之人亲受焉知。发此发诗坛者，将非穷达不可妄求，受邀永无外请故耶。吾年过五十，少儿穷苦，每以家婢东西游走，现甘才桌，五物多无。自量为己，必以俗患，勉勉辞世，使奴等诱饵饥寒。与常感鲁仲贤妻之言，败絮自庸，何惨儿子，此计一世矣。但恨连迷二众，事无来复，报之苦心，良毒内窥。少雪情书偶爱行见，开卷有得便欣然万死，仅树木交阴，死鸟变声，亦复欢懒游戏。参言五六月中北川下卧，与凉风战至，自谓是西环上人。一寝十寒，为诗言可保。日月虽晚，机巧好书，敏求在西，渺然如何。疾患以来，渐就衰损，亲旧不已，每以药食渐旧，自恐大愤将有限也。奴辈自小家贫，每一柴水之劳，何时可免？念之在心，若何可言？然奴等虽不同身，但思四海皆兄弟之意。包书管仲，分财无差，归身无举，搬金道旧。遂能一败为臣，因善立功，他人善而况同父之人哉。言穿韩元长汉末名士，身处清浊，八死而终，兄弟同居，至于莫辞。冀北范志春，见识超醒人也，妻室同才，家人无怨色。诗曰：高山仰止，景寒行止，虽不能尔，自心向之。奴等甚哉，吾复何也。